上世纪三十年代，人们在射箭运动中发现了一个神奇的现象，即普通人下意识地认为射箭时就应该把箭对准目标，而实际情况却是弓箭手搭在弦上的箭是偏向一侧的，箭在射出后不但不会跑偏，还能准确地命中目标，反倒将箭瞄准目标射击就一定会打偏。这种神奇的现象被称为弓箭手悖论。为了探寻这背后的原因，1938年被誉为科学弓箭术之父的克拉伦斯·恩·希克曼用高速摄影机拍下了手撒开后箭的飞行过程。慢放后就会看到令人震惊的画面，箭并不像我们常说的笔直的飞出去，而是像鱼一般游动着前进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箭为什么会发生弯曲？弓箭手又是如何利用这种弯曲来射中目标的呢？首先，弓箭手使用的箭并不是我们想象中的坚硬无比，而是具有一定的弹性。在用力拉弓时，箭身已经发生了一定程度的形变，松手放箭的瞬间，箭尾首先感受到了来自弓弦的强大推力，这股能量会顺着箭身向前传递，一旦箭变形到了特定程度，它就会朝另一个方向回弹。因此在慢镜头下观察，就会发现箭身在左右扭动着前进。专业领域中，人们通常会用挠度一词来表示箭杆的抗压程度。弓箭手在使用同一支弓时，如果箭的挠度不同，那么游动的频率和幅度都会不同。所以选择一支挠度合适的箭，可以让箭杆恰好在向外弯曲到最大程度时经过弓靶，这样就避免了二者之间的摩擦和碰撞。虽然说箭在发射时可以绕过弓靶，但是该如何让摇头晃脑的它射中目标呢？其实在箭来回摆动的过程中，箭身上有两个点是始终保持不动的，这两个点就是波节。只要把波节连线的延长线对准最终的目标，那么就能够射中。如果说箭的摆动和波节的位置取决于箭的挠度、质量分布以及弓的张弓拉力和拉距等等，那么预判这两个波节的位置就只能靠弓箭手的技术和经验了。不过在了解了弓箭手悖论产生的原因后，传统的弓箭也被逐渐改良，例如复合弓弓柄的中间位置凸起到了一侧，如此一来箭就能够对准目标直直地射出，不用再考虑弓箭手悖论了。其次，在放置箭身的地方还可以安装一个跌落箭台，这样在箭发射的瞬间箭台就会随即跌落，它能很大程度上的减小二者之间的干扰，有一种凌空出箭的感觉。但是观察高速摄影下的射箭过程，你就会发现即使没有了复杂难搞的弓箭手悖论，还少了许多摩擦力的影响，箭依旧会弯曲前行，只不过不再是左右摆动了，而是变成了上下摆动。